兄弟是一辈子。当兄弟就要有胆。我们来换。从来没有跟别人讲过秘密。怎么了啦？高中毕业就不用回家是不是？你刚刚是真的以为我们会把你推下去？干！我现在心里真的……就说是你们太夸张好不好？最后一天哎，会过吧？最后一次警告。做坏人也是做人。明明是叫我叫 K， 明明叫我 K， 把你跟你闪。我只是想要把这个晚上弄得很好玩。你给我闭嘴！喂，东西都已经准备好了，给点面子啊。